帮我揉揉腿，坐时间太长了。不是你就是我的粉丝啊？对呀。那你为啥找我钓鱼？你不是钓一条鱼给100块钱吗？不是，人是那个没钓过鱼的，你钓一条给100。我也是刚学嘛。不，那不行，那给不了。你这会钓鱼的，你弄死我你。那别人有，我到我这儿就没有了。这给不了。请我吃顿饭就行了吧？你这样，咱俩掐鱼，你要掐我请你吃顿饭。你等会儿，大哥。老虎，叫这么亲干啥？谁叫你了？那叫谁呢？俺猫。不是你管他叫小老虎啊？咋了？你这有真格的吧？你天生的你。行你叫，不行俺家猫叫小老虎啊？看像不？看。没正形，这么打人。我找了个女钓友来，你中午弄点肉吃。你脸上那么大呢啊？给你这饭吃不赖了，你还他妈挑肉吃呢？不是，你看咱弄点肉吃，那不有点面子吗？咱。哦，你有面子，我花钱，我赔妈裤衩子都肥鞭子了，我还给你弄点肉。我带2瓶好酒，你没有肉那算了。嗯？啥？弄2瓶酒。啥酒啊？这上回你喝的嘛，那冬酒。那还行，我给你安排，这中午吃好。不，你不方便就算了。方便，就拿回来。这中午的拿吧，就是拿啥你？不拿酒我弄死你啊！嚯！给饮料，你能喝2的吧？能，谢谢虎哥。咱们开始吧。啊，今天用什么饵啊？石川里站的4季泡泡球，1比0.8的水比就行了。不加小药吗？这不用，这和了匀了就行了。不用加小药？对，你就和了匀了泡着就行了，这可简单了。手脏了，你给我洗手吧。不是你自己洗吧。我看你视频里都是给别人洗的。行，哎呀，你这。谢谢虎哥。看他这架势，我还真怕掐不过他。为了万无一失，我偷摸加点药酒。我看你怎么搓这个绳儿，你搓这个饵比我搓的饵好呀。你不会搓是吧？我搓的没有你好呀，我看这怎么搓的。不是你干啥你？我就看这饵嘛，你看你搓的多漂亮。我就看看饵。这还是骚？你可以啊，你这。帮我抄鱼吧。不，咱俩比赛呢，我帮你抄鱼，你想啥呢你？虎哥最好了，快点。不，你自己抄啊，你这啥意思？这个塘子的鱼有了名的劲儿大着呢。你看咱这钓箱自带摘钩器。你干不过他，你都领先我2条了你。干啥呀？你说干啥？酒呢？啥酒？不装傻是吧？你们没酒，逗你玩呢。没酒给我滚出去！你拿我当傻子玩啊？逗你玩的有，你看给你拿去，你他妈急眼了呢，也不识弄你。给你，这懂酒是吧？没骗你吧？贺迎门。这酒有啥说道？这不贺迎门吗？赫有声，迎门之选，有面子，有里子，还有福气，是挺有面子。拿北的。这酒不光喜庆，还健康。懂酒就得跟懂酒的人喝。虎哥，你说辛苦了，多吃点。谢谢啊，我自己有手。不是你这咋流血了你？蚊子亲我了呗，你也不管我。放个蚊香上去。哎呀，虎哥你真体贴，结婚了没有啊？啊？结婚了没有啊？这么体贴。你干啥？我单身。我也单身。哎呀，那不正好呀？走，收杆。收杆干啥？民政局。一群神经病。小 case 吧。要不然我下去了。我去，跑了，拉跑了。让你挂石头挂。那我俩掐鱼呢，你老帮他干啥？帮不帮你也赢不了啊。怎么画？他的手法跟手法切。买呀一杯咖啡，啦嘞啊啦嘞。哦天哪！你还有杆吗？有。你得用石川的天龙荣耀，那杆好。买呀一杯咖啡，啦嘞啊啦嘞。是谁不想不想谁，啦嘞啊啦嘞。完成我的小宝贝，幸福会一个快乐。哎，这回没跑。买呀一杯咖啡，啦嘞啊啦嘞。这个大你得帮我抄一下。不想不想谁，啦嘞啊啦嘞。完成我的小宝贝的幸福会快乐啊啦嘞。我俩掐鱼呢，你干啥掉下来没完了？那是赶我走呗？没那意思。
我走。不是那意思。你离鱼塘老板远点。咋的了？他不是什么好人。你看你腿上被蚊子叮的。快点拿毛巾给我擦擦这个蚊子血。不是你自己擦吧你是？不是你自己擦。不是你自己擦就行了。你自己来。哎呀！你看，专心钓鱼，你杆儿都脱跑了，你快自己擦。虎哥啊！我用一下你剪刀。不是你干啥？拿剪刀呀！不是你钻我手干啥？我拿剪刀呀！哎呀，你快钓鱼吧你！过来。干啥你？过来一下嘛，帮我揉腿，坐时间太长了。我给你揉腿。不是你自己揉吧你。哎呀，别磨叽，快点帮我揉腿。你是正经钓鱼的不？别走啊！不是你干啥？帮我揉腿。哦，那是蚊子。哎呀，还有颗粒吗？没办法。不是你，咋了？你干啥你？这是我的渔获9条，这是他的渔获21条，丢人丢大了呀！你输了，请我吃饭啊？你不请你吃了吗？都啥时候吃的？中午不是这块请你吃了吗？中午那算请客吃饭吗？那不是老板请的吗？那我要不拿2瓶酒去，那老板能请咱们吃饭？哎呀妈呀，果然跟视频里一模一样，你怎么那么抠呢？我请你行吧？没空。这是啥？还没空？没空。这是你的车这是？对呀，我的车呀。你开宝马啊你？对呀，怎么了？你家还有宝马吧？你送我一辆吧，我没开过宝马呢。这是我钓鱼车，我家还有别的车。今天晚上你陪我吃个饭，我家车你随便开，怎么样？行，那行。走，吃饭去。走。